겨우설은 1주차 복습 영상. 일을 정말 세심하게 하시네요. 工作做得好细致啊！没想到你们一眼就认出他来了。工作做得好细致啊！是您之前啊给的资料细致。 앞으로 잘 부탁드려요. 以后还要请你们多多关照啊！我们今天就正式搬过来了，以后还要请你们多多关照啊！您放心，这都是我们应该做的。 제가 직접 만든 간식이에요. 我自己做一些小点心，맛 좀 보시라고 가져왔어요. 带给你们尝尝，带给你们尝尝。那就谢谢大姐。谢谢佳姐。别客气，别客气。 우린 얘기를 더 나눠볼게요. 我们再商量一下。徐胜，你先忙，我们再商量一下。哎，好嘞。 화 좀 내지 마. 别闹情绪嘛，别闹情绪嘛，老公。 그럼 나 먼저 갈게. 那我先走了。那我先走了。 번거롭게 해드렸어요. 麻烦了。好的，好的，打扰了。可以了，佳姐，我帮你刷卡，这边请。麻烦了。 저는 아래층에 사는 사람이에요. 我是住楼下的。你好啊，哎，你好，我是住楼下的。 왕 여사님과 미리 약속했어요. 跟王太太约好了，跟王太太约好了。啊，行，好， 감사합니다. 谢谢你。那你先换下鞋吧。哦，好，谢谢你，不客气。 디저트를 좀 가지고 왔어요. 给您带了点甜品。你是物业那边介绍来的？啊，给您带了点甜品。 제가 직접 만든 거예요. 是我自己做的，是我自己做的，低脂低糖。 맛 좀 보세요. 您可以尝尝看，您可以尝尝看。 우선 그만 끊자. 이따가 내가 전화할게. 先不跟你说了，晚点给你打电话。哎，我现在在王太太家呢，先不跟你说了，晚点给你打电话。哎呀，那你接什么电话呀？那你赶快忙吧。好。 이거 진품이에요? 这个是真迹吗？怎么样？你懂画吗？我新买的。这个是真迹吗？废话。 갑자기 일이 생겨서 나가봐야 할 것 같아요. 哎，我临时有点事儿，我得出去一趟。哎，我临时有点事儿，我得出去一趟。要不然这个我晚上看完有什么问题我再跟你说。 죄송해요. 抱歉，哎，好，没事儿，你忙。抱歉。 발목 삐끗하신 거 아니죠? 没崴着脚吧？电梯坏了还得爬楼，哎呦，哎呦，你慢点，没崴着脚吧？什么倒霉日子呀！ 문제 없어요. 没问题。算了算了，咱俩还是换过来吧。我这要是脚崴了，就太冤了。没问题。 저는 못 신을 것 같아요. 估计我也穿不下。你穿我的吧。我看您这脚挺小的，估计我也穿不下。没事，走吧。 네, 그럼 전화 기다릴게요. 好，那我等您电话。明天吧，去我们家给我调调望远镜，顺便再说说你们家的情况。好，那我等您电话。 네 단점이 뭔지 알아? 你有个毛病，你自己知不知道？郑小琴，你有个毛病，你自己知不知道？啊？ 넌 늘 다른 사람의 생각을 네 생각이라고 여기잖아.
你老是习惯把别人的想法当成你自己的想法，你老是习惯把别人的想法当成你自己的想法。别人要是说喜欢呢，你就好；别人要是讨厌呢，你就不要。但这个事儿你真得自己想清楚。 내 말 잘 들어봐. 我跟你说，我跟你说， 이번 일은 정말 내가 대신 결정해 줄 수 없어. 这事儿我真没办法替你做主。这事儿我真没办法替你做主。 그건 정말 특별한 선물이에요. 这个礼物还挺特别的。我想用我儿子的名字来命名，算是我送给他的成年礼。这个礼物还挺特别的。 노력한다고 다 성공할 수는 없어요. 不是所有努力都会成功的。我儿子这回幼儿园面试让我明白了一个道理：不是所有努力都会成功的。 좋은 소식이 하나 있어. 有一个好消息，有一个好消息。什么好消息？ 저녁밥 먹었어? 你吃晚饭了吗？你吃晚饭了吗？吃了，李可带的，说他自己做的。 밥 먹고 하는 건 어때요? 要不吃完饭再弄吧。陈老师，要不吃完饭再弄吧。 당신이 안 오면 우리가 미안해서 밥을 어떻게 먹어요? 你不来，我们都不好意思动筷子了。你不来，我们都不好意思动筷子了。开始吧，陈老师，就等你了。行，吃完再弄。 집들이에 오신 걸 환영합니다. 欢迎来暖房啊！欢迎来暖房啊！ 오래 기다리셨죠? 让您久等了，王太太。让您久等了。这个是我先生许幻山，幻山，这是王太太。 다음에는 저희가 대접할게요. 下回给我们机会啊！我们还说要请您吃顿便饭呢。下回吧。走了，许先生，拜拜。下回给我们机会啊！ 벌써 단톡방을 새로 만들었더라. 这么快就新建了一个群，这木子妈妈可真行，这么快就新建了一个群，群里没有老师，没有楠楠家长。 오해하지 마세요. 您别误会啊！看来我之前小看你了。您别误会啊，木子妈妈。 말씀을 더 정확하게 해주실 수 있어요? 您能把话说得再清楚一点吗？您能把话说得再清楚一点吗？在你自己出风头之前，要先想一想，你的孩子怎么在集体当中生存下去。 저도 이유를 모르겠어요. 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这才入园几天呀，就得罪人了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 다음 주에 생일이라면서요? 听说你下周过生日，小孙。哎，听说你下周过生日， 선물을 준비했어요. 给你准备了礼物。给你准备了礼物。哦，太谢谢您了，佳姐。别客气，坐。 생일 축하해요. 生日快乐啊！生日快乐啊！谢谢佳姐。 아직 5시 안 됐는데요. 这还没到5点呢。你约的我，我却等你，好像不太适合吧？这还没到5点呢。 당신이 일찍 오신 거예요. 是您到早了，是您到早了。 오늘 정식으로 사과드리러 왔어요. 我今天是正式来跟您道歉的。今天可是你摆酒给我道歉的呀。是呀，我今天是正式来跟您道歉的。
오늘 일은 없었던 걸로 해요. 你就当今天的事儿没发生过。这事儿需要告诉徐总。不用，你就当今天的事儿没发生过。好。 아까 계속 핸드폰 볼 시간이 없었어요. 我刚刚一直没顾得上看手机。子妍呢？你没有把她接回来吗？不是说您去接吗？我刚刚一直没顾得上看手机。 일이 좀 있어서 늦었어요. 有点事儿耽误了，我来接子妍了。怎么喝酒了？啊，有点事儿耽误了，抱歉啊。 난 위기가 기회가 될 수 있다고 생각해. 我觉得危机也是转机。我觉得危机也是转机。太稳定了反而会让人松懈。 우리 같이 이겨내자. 我们一起度过。我都听你的。没事儿的，我们一起度过。